恭喜宿主成功绑定继承，您的任务是嫁给裴家少主，当上裴家主母。宿主任务失败，您会被系统抹杀，祝您好运。被人强行绑定系统，本宫竟来到了1000年后，成了长孙家的一个私生女。女儿啊，为了补偿你，我们给你定了一门好亲事，对方是财阀之首的裴家，裴少主。本宫的任务来了。这裴少主啊，可是一表人才，哪个世家女子不是连做梦都想嫁给他呢？长孙家曾是贵族名流，如今衰败，只有攀上裴家，才能重现辉煌。嫁进裴家，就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女儿啊，爸妈可是把这份福气给你抢到喽。那这一份福气怎么不给姐姐啊？这一份福气怎么不给姐姐啊？那裴家少主可是出了名的纨绔，我可不能把自己女儿往火坑里推。你姐姐还在国外念书呢，不着急成婚。是啊，再说裴家早就下了婚书，你仔细看看，上面还有你名字呢。裴修，他就是本宫的任务。哎，裴少，听说你那个大嫂给你订婚了，还出来吧，不怕你那未婚妻吃醋。那长孙家早就败了，不知道他们从哪里找了个私生女，哪里配得上我们裴哥哥呀？况且啊，裴哥哥心里早就有喜欢的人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哟，你俩这是什么情况呀？妙龄不是你资助的学生吗？别傻事。本少爷心里只有谁？上去，这边到，哎呀，看样子最近瞒着家族在外面偷偷赚了不少钱吧？哎，什么叫偷偷啊？我萧爷那是看在老太太的面子上，不想跟他哥撕破脸，所以才自立门户。比起裴家的底蕴，他也不差这些。兄弟，谢谢你请客啊！不用谢，刷的是你的卡。宿主，这就是您要嫁的对象裴香。一个纨绔，居然拿婚书来算计我，无妨，算计自然是有来有回才好。外等知道了，原本和裴家定亲的人是姐姐，你们想要让我去替嫁？怎么会呢？妈是看你这些年在乡下受苦了，就想着安排一门好亲事弥补你。好，既然是弥补，想让我嫁人，那不知道父亲母亲为我准备了什么嫁妆呢？这女儿多年未归，想必裴家肯定会想我不受重视，那日后女儿怎么在裴家为咱们家说得上话呀？哪的话呀，爸妈是想着同你商量来着，咱家绝不会亏待你的。你想要什么跟妈说。一个从小养着乡下的私生女，亮眼的见过世面，能想到什么好东西？女儿昨天做的教女还行。什么教你？你是说我的劳斯莱斯？那可不行。好了，给他吧，嫁裴家什么都没有。这房子嘛，虽然旧了点儿，不过也算能住人。
什么？这房子值10个亿，而且是我们长孙家的祖宅呀！不行，给不了啊。那还是把这门婚事还给姐姐吧。啊，姐姐在家备受宠爱是出了名的，想必就算没有这些，也不会让裴家瞧不起。等一下，我车子都给了，你可不能看着宁宁跳火坑啊！好，给你了。你还想要什么？裴家给的彩礼和你们为姐姐准备的所有嫁妆。母亲不愿意，女儿也理解。只不过日后女儿在裴家仍未言轻，恐怕为长孙家做不了什么。不如这婚事，给，都给你。好，那就不打扰你们在这里清点彩礼了。上一世，九皇子本是一颗弃子，成婚时连件像样的衣裳都没有，我百般筹码，才扶他坐上龙椅。这一世，嫁给一个纨绔，开局就是财阀少夫人。本宫还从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。
Thank you.